然后咱们先把床铺铺一下，准备一下晚饭。今天很安静啊，咱们就舒舒服服在这待一待。我们这里如果想用那种特别薄的睡袋，不太现实。夏天的话也不是很好。热呀，真热呀！我等会儿把门开一会儿，把门开一会儿，要不太热了。哎，咱把这几个土豆切块，然后做个晚饭。哎呀，咱们今天吃肉啊！这个是之前拿过来面包都硬了的，但没关系啊，还可以干，不长毛就能干。然后土豆，我们这个是牛肉罐头。哦，外面刚才打雷了。这俄罗斯的饼干吃着真是，吃着感觉好像妈的人生活着没有意义，一点味都没有，好歹放点盐。有点雷，但是离得很远，声音比较小。哎呀，红茶味还可以啊。这就是我们今天所有的晚餐啊，土豆和牛肉，然后饼干，然后我们的小面包已经吃一半了，这小面包挺好吃啊，就是放干了，然后我们的红菜。哦，我们把它加热一下。这边现在已经开始起风了，而且巨安静啊，周围。哦，等会儿下雨之后咱们再进去吧，在最后在外边吹吹风，屋里太热了，太热了。哇哦！我的妈呀！行了，兄弟们，咱们进屋，外边不安全。
真安静啊，除了雷声一点声都没有。哎呀，啊，把门关好，我得。得亏上次来的时候劈了好多木柴，柴火已经下上了外面。这声雷声是真大呀！哇哦，我是真香啊！吃饭吃饭，亮亮啊！哦，这不是冰雹吗？哎，这是这样的。哇！哦！这会儿就小不少。我把门开开着，赏会儿雨。
这就没了。现在已经变成小雨了。小雨的话，那就说明我们可以睡觉了。现在已经9点，现在已经9点半了。真有氛围感啊！